暹罗猫格里莫二，彼得·昆斯特莱赫原著。要不是格里莫是只漂亮的暹罗猫，而是只普通的野猫，普迪先生才懒得去救它呢。普迪先生把他的狗绑好，才慢慢地爬上树，抓住了格里莫，再小心翼翼地从树上下来。普迪先生根本就不喜欢猫，不过他相当的清楚，暹罗猫可值不少钱呢。他把格里莫丢进一个没有任何食物和水的小笼子里，再提回他经营的店铺里。格里莫看到店里还有好多的小笼子，有活蹦乱跳的小兔子，嘎嘎叫的鹅，窝窝啼的大公鸡，动个不停的母鸡，和格里莫这辈子从来都没有看见过的小动物。他们的笼子里也没有半点食物，或许这就是他们都那么吵闹静不下来的原因。格里莫试着用鼻子去挤开小笼子里的铁条，但是铁条太坚固了，连弯也弯不了。谁喜欢被关在笼子里？可怜的兔儿、狗啊和猫咪，没吃没喝没道理。第二天，普迪先生把所有的动物都搬到了车上，并且载到市局去。好多人围在车子旁边看着这些动物，他们最喜欢的还是格里莫。有些孩子还伸出手穿过笼子里的铁条，想要摸一摸格里莫，可是普迪先生很生气地把他们赶跑了。不久，一个老妇人说她想买格里莫。普迪先生说这是只漂亮的猫，夫人，机会难得，这么高雅的暹罗猫可不容易买到哦。老夫人看起来有点困难地问，贵不贵啊？她打开皮包的时候，普迪先生很快地瞄了一眼，猜猜皮包里到底有多少钱，就跟老夫人说了一个差不多的价钱。老夫人犹豫了一会儿，又轻轻地叹了一口气。她并不是一个很有钱的人，但仍然坚定地笑了笑说，好吧，我同意这个价钱，它真的是太漂亮了。普迪先生打开关着格里莫笼子的门，准备把它提出来卖给老妇人。就在笼门打开的那一刹那，格里莫跳出了笼子，一溜烟的跑掉了。和动物相处在一起，千万不能虚情假意，你是朋友还是仇敌，他们都明白在心里。孩子和猫一样会感冒，人们和猫一样会变老。假如人和猫一样可买卖，那种感觉是不是很糟糕？格里莫跑了好长一段路，才逃出了市集，停在了一片旷野上，喘口气休息。天气很冷，天上也开始飘着雪花。他很疲惫地站了起来，拖着蹒跚的步伐继续往前走。冷风嗖嗖地吹，大雪四处飘飞，动物们早已在洞里熟睡，只有可怜的流浪儿又冷又饿，无家可归。大雪接连下了好几个小时，格里莫几乎看不见，也闻不到任何气味。雪停了之后，他觉得好冷好冷，眼睛也几乎看不到东西。但隐约之间，他似乎看到了一座城镇，也许那儿会有人对他好一点吧。记住，宠物十分的需要你，给它温暖的窝和充足的食物，尤其别忘了清扫它的排泄物。养它就得要认真的照顾。格里莫一到城镇就开始在垃圾堆中寻找食物，因为没有人愿意让他进到屋里去，他只能找到几根冰冷而且只残留一点点肉屑的骨头。如果宠物受伤或不舒服，就要更加小心的照顾和看护，这样它才能够早日康复。
隔天的早上，格里莫衰弱的几乎不能动了。劳伦斯奶奶看见他躺在一张放在外面准备拿去丢掉的破旧的地毯上，奶奶温柔地抱起了格里莫，把他带回家，让他躺在火炉边温暖的沙发上。热腾腾的饮料和充分的休息是孩子和猫咪生病或缺乏活力时最需要的东西。劳伦斯奶奶知道该如何照顾生病的猫，在她细心的照料之下，格里莫的身体很快的就恢复了过来，甚至比以前还要健康呢。如果巨人和你一块儿游戏，无论你是多么欢喜乐意，人要担心他会动怒生气。对猫儿而言，那个巨人就是你。你突然的动作会让他们讶异，所以要能设身处地，温柔地和他们在一起。几个星期以后，劳伦斯奶奶的孙子来看他，这些1分钟也难以安静的活泼孩子，整天都在屋子里追着格里莫到处的跑。他觉得累了，跑不动了，为了摆脱孩子们的追逐，就跳到了高高的衣柜上面。劳伦斯奶奶把格里莫从高高的衣柜上抱下来，并教孩子们一些猫咪真正喜欢玩的游戏。她用细线绑住了纸球，然后抽着细线，让纸球就像有生命似的不停地滚动着，而格里莫就好像在打猎一样，悄悄地追着、扑着或撞着纸球。那天晚上，正在向劳伦斯奶奶说再见时候，孩子们问道：“我们也可以养一只属于自己的猫吗？”奶奶回答说：“也许有一天吧。”“为什么现在不可以？”孩子们问道。“哦，我们会像格里莫一样和他玩啊。”奶奶说：“如果你真的有一只自己的猫，不是和它玩就够了，还有好多的事要做。你得每天喂它，要去旅行的时候得带着它，或是找一个还能够细心照顾它的朋友替你看着它，还得每天用新鲜的稻草替它做个小厕所，并且要天天更换稻草呢。下次你们来看我的时候，先试着照顾格里莫一天。如果你们没有忘记任何一件该做的事，而且也都做得很好的话，到了耶诞节的时候，我就送你们一只小猫当礼物，好不好？”“真的吗？勾勾手，不能赖皮哦。”孩子们问奶奶。奶奶说：“当然是真的啦，不要说勾勾手，要在家盖个手印也都可以的。”猫咪不喜欢突然的骚扰和震动，也不喜欢噪音和匆忙的行动，更不喜欢人们的唠叨和戏弄，所以猫儿喜欢和老人们作伴。它们就像在巢里孵蛋的鸟妈妈那一般，总是那么安详、自在而又平静。猫咪讨厌尖锐的指甲，因为这可能会刺伤它。但不管打哪儿来的猫，都爱人们温柔地抚摸它。劳伦斯奶奶在门口和孙子们道别后，就回到屋子里，坐在温暖的壁炉旁，拿起报纸慢慢地看。而格里莫跳到他的膝盖上，那可真是舒服的地方呢。他伸长了身子，好让劳伦斯奶奶可以抚摸到他的全身，并且发出了轻柔又满足的喵喵声。如果你想拥有一只猫咪，不论养在公寓、小屋或阁楼里，只要你全心全意为它着想，它就会完完全全的相信你，也会一天比一天的爱你。这个故事就说完了。